嗨，大家好，我是 Edwin， 我是生巴梯田的 co-founder， 欢迎来到生巴梯田。我们进里面坐。生巴梯田这一个菜园呢是已经有10多年了的。我们强调的 concept 呢就是 farm to table。那么除了来这里享用这个私房菜之外，我们这里呢也有提供这一个舒适露营的服务。这里呢距离海拔呢是620米，所以晚上的那个气候呢是很爽的所以如果你觉得在城市 OK 很紧张 OK 很压力，那么欢迎来到我们生巴梯田这边，不管是享用私房菜或者是 glamping， 都会是一种很特别的享受。